而且这3个样区呢，我觉得再多调查个几次也会看到哦。那蟾蜍的特征呢？蟾蜍特征是什么？有身上有很多游粒，那个不止哦，那是它的特征。可是呢，很多人却会因为某些青蛙身上有很多的颗粒，然后把它当做成蟾蜍哦。所以呢，蟾蜍呢，它主要的特征就是有耳后线哦，还有身上非常多的游粒的毒气哦。所以不要只看到它身上的毒气就说是蟾蜍哦，一定要认明宏大的耳后线。那台湾的蟾蜍就只有2种，一种是黑框蟾蜍，它的繁殖季节呢是在春夏天。像我们在最近这个时候，你还勉强有一点点机会，你可以听到那种水池边会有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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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这种绵延不绝的声音，那个就是黑框蟾蜍。哦，好，那黑框蟾蜍它们很开心的唱歌求偶，然后产下的卵，它们的卵呢是成一串的。长条状哦，那蝌蚪呢就是褐色，然后带有一些黑色的杂斑哦。那卵跟蝌蚪都有毒，所以不要去轻易没事不要去吃它，有事也不要吃它，反正它就是有毒就对了。那另外一种呢是盘古蟾蜍，也是有毒哦。蟾蜍的毒性呢在于皮肤，耳后线是它分泌毒液最多的地方，所以可不可以摸它？可以。可不可以亲它？也可以，但是不会死的。可不可以舔它？也可以，但是最好不要，你可能会拉肚子哦。舔多了你可能会有一点嗨哦，还不至于死，但是会不健康的。有没有什么事？啊，真的，对。你们一定有捉弄它，是不是？因为蟾蜍哦，阿姨摸的可能是阿姨抽比较大力哦。因为蟾蜍它其实并不是那么容易分泌毒液，你这样子抓它玩它怎么样，它都不会分泌毒液，因为那个对它来讲是一个资源，而且是生命关头的杀手锏哦，所以不是那么容易去分泌毒液。我们之前为了要拍那个毒液的照片，还要抓起来用力捏它的耳后线，才会挤出像白胶状的东西哦。那不过你去摸它玩它的时候，你会觉得手上好像有一点点黏黏的黏液，那个黏液就有毒，只是还毒不死人而已哦。好，那盘古蟾蜍呢，体型就比较大只哦，有一些可以到12-13公分那么大只。它的分布呢，就不像黑框蟾蜍只集中在平地，它从0公尺到3000公尺的高山都会有。只是在台北市呢，你平地很少见，数量呢，大概跟黑框蟾蜍大概1:100吧，哦，至少在平地啦。像我们在做台大校园调查的时候，我可能1个晚上可以调查到100只黑框蟾蜍，可是大概只会看到1只盘古蟾蜍，哦，所以它在平地的数量很少。但是你只要到500公尺以上的山区的时候，几乎看到的全部都是盘古蟾蜍。那它们的繁殖季节呢？在平地也喜欢在冬天，所以并不是所有的青蛙都是夏天活动哦。像盘古蟾蜍，它喜欢在冬天。高山的冬天太冷了，所以高山的盘古蟾蜍喜欢在春天，而且它们喜欢呢在溪流池塘。一般来讲哦，青蛙都会发出公蛙都会发出求偶叫声来吸引母蛙，可是盘古蟾蜍呢不会，它们就是很默默低调的。然后就知道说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要赶快到某一个地方，然后去那边交配。所以公蛙呢就会开始不发出声音，然后去寻找母蛙，然后看到差不多大的就以为是母蛙，给它抱上去哦。那可是因为青蛙界里面大部分都是公蛙多，母蛙少，公蛙多非常多哦。有的会1:5，有的国外甚至有1:15的。就是1只母蛙15只公蛙，这么夸张的例子。所以大部分的盘古蟾蜍报道的是公的盘古蟾蜍还是母的盘古蟾蜍？公的哦，所以呢，被报道的公蛙呢，就赶快跟他讲说，不好意思哈，我也是公的，我只是长得比较胖而已哦。他就会发出一种释放叫声，这样的一个声音来告诉后面那只说，我是公的，我不是 gay 哦，请你放尊重一点哦。那大部分的公蛙听到这种声音就会放手了哦，因为他们知道再抱下去也不会有结果的
它的蝌蚪，黑压压、黑到发亮的一大片，这个就是它的蝌蚪了哦。好，所以我们要进一步来看一下，说黑框蟾蜍跟盘古蟾蜍怎么样去区分哦。黑框蟾蜍呢，顾名思义，它有黑色的眼眶哦，所以你看哦，这个就是凸起来黑色的，就是它的眼眶哦，叫黑框蟾蜍。除此之外，它非常的爱漂亮，它还会涂黑色的口红，它还会涂黑色的指甲油哦，所以你看到有黑色眼眶、黑色口红、黑色指甲油的，这个就是盘古蟾蜍。不，这个就是黑框蟾蜍了。不错哦，大家都有认真听。好，那盘古蟾蜍的特征呢？有些人说啊，盘古蟾蜍我知道，盘古蟾蜍的耳后线的下面到底侧有一条黑色纵线，对，没有错，这是它的特征。不过我们刚才讲过说，台湾的蟾蜍有几种？两种。你会分蟾蜍吗？前提是你要会分蟾蜍哦，就是有耳后线、皮肤充满油粒的。好，台湾就只有两种蟾蜍，一种是黑框蟾蜍，它有黑色眼眶、黑色口红、黑色指甲油。所以盘古蟾蜍的特征是什么？没有黑色眼眶，没有黑色口红，没有黑色指甲油的，这个就是盘古蟾蜍啦。哦，所以这样子就可以简单的来去区分了，懂不懂？好，那我们来考考大家，这个是谁？黑框豹，一个黑框豹，一个答对，一个什么？黑框豹盘古。哦，对，有人观察得很清楚哦，黑框。然后下面这一只呢，盘古蟾蜍，好，非常好哦。那这个是谁？觉得是黑框蟾蜍的举手，觉得是盘古蟾蜍的举手，觉得是白框蟾蜍的举手，没有了哦，就只有这两种而已啦。这个我们先问好了，它有没有凸起来的框？有啊，只是这个框是白色的。那盘古蟾蜍有没有凸起来的框？没有。盘古蟾蜍不止没有黑，它还没有凸起来的框。但是这一只呢，它有凸起来的框，只是这个框是白色的。这一只呢，确确实实是黑框蟾蜍，只是它的黑色素暂时收缩了。让你看到是白框的情况，这种情况也不多。大概在春夏天哦，繁殖春夏天的时候，大概你看50只黑框蟾蜍，可以看到那么一只白框蟾蜍。哦，你下次看到它的时候，把握机会，就一直盯着它看，一直看，一直看。大概看到凌晨3、4点的时候，你就会见证奇迹的出现，它会变回黑框蟾蜍。哦，就是它的黑色素又会再继续扩散回来。不过看就好，不要摸。为什么？它会怎样？发脾气。对，它会发脾气。不过你可以看到它身上怎么样？油油亮亮的。哦，这个时候它分泌非常多的黏液。姑且不论这个黏液毒不毒，因为反正我们也不会去吃它。但是这个黏液超黏。哦，有一次我看到这个情况，说，白框然后伸手一去抓它，然后手一放，还粘在我手上，哦，我觉得怎么这么黏？哦，好不容易才甩开，还要洗手哦，用肥皂洗个3、4手，还觉得黏黏的，哦，所以这个黏液很黏，哦，没事不要去乱摸它。那当然，它有在很多情况下会变成白框蟾蜍，做一些内分泌改变的时候，其实就会遇到这种情况。不过我们绝大多数的时候呢，会在它脱皮之后看到这种情况。脱皮之后，你们有没有看过蛇的脱皮？有。有没有看过青蛙的脱皮？有。哦，大部分人是没有看到，因为你就算真的看到脱皮脱在那边，我也不信你认得出来，那是皮。哦，那所以呢，青蛙为什么大家那么少看到青蛙脱皮呢？是因为青蛙的脱皮的时候呢，大部分都怎样？有看过的。我们在北投图书馆前面，它刚好就是变成4只脚上岸，然后我就看它在那边挣扎很久。那有脱皮吗？它慢慢脱啊。好，你这个情况比较特殊一点，它不是整件脱下来，它是有一点是皮屑形式的，一片一片的掉下来，所以你可以看到身上可能会有一些薄膜。哦，那这种情况确实是可以观察得到，但是绝大多数的情况呢，青蛙是整件皮脱下来。